那我们这个部分会讲 pajamas 应该很少人听过，或者是也许有用过。那今天 Rosale 会讲说为何要使用 pajamas， 如何使用 pajamas， 还是说在上面碰到一些问题。那目前Rosale 是 Flipper 的 CTO， 那我觉得我看过他 slide 其实应该还蛮精彩的，因为之前也使用过，碰到一些问题，应该如果有玩的，应该也可以，也许可以解决你们先前碰到一些问题。这样，那我们大家就鼓掌一下，欢迎 Rosale 的talk。好，谢谢大家，很高兴今天来到 PyCon 跟大家分享 Pajamas 这个 tool 哦。那其实就来到这边，基本上我也很害怕，因为其实我没有讲过这么多人的演讲，所以等一下如果有点紧张的话，大家就不好意思了。OK， 那我们先来自我介绍一下，我是 Rosale。那我接触 Python 这个东西，其实是因为我在念研究所的时候，我的同学 Cody，他今天又来，他介绍我这个语言。那时候我很笨，我不知道原来它这么好用，我想说我还是写 C 就好了，我就没有继续深入研究这个东西。结果后来到了后来我加入 IBM 毕业之后，他在里面要用 Python 来写一些测试的软体的时候，我才真正接触了它。那所以我在 Python 这方面的语言经验大概是一年多而已，还没有说很熟这样。然后目前刚刚小海有朋友提了，我现在在创业，所以我已经离开 IBM 了。然后我是跟几个朋友一起创一个网路，叫我们的网站叫 Flipper。那目前也正在接受 Mr. Jamie 的育成。那 Jamie 很有名，他就是网络上专门在教人家创业的一个部落客。那他的育成中心叫做 AppWorks， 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想要了解这方面的东西，也可以来问我。有想要创业的话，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立刻进入今天的主题 ——Pajamas。那它是什么东西呢？它其实是一个用 Python 来撰写网站前端的工具。那除此之外，它还可以撰写桌机应用程式，所以其实你只要写一份程式，你可以跑在桌面应用，你也可以把它跑浏览器里面。那不过因为刚刚讲到我们做网络创业，所以是做网页的，那所以今天我们就在 focus 在 web 这一块。那 desktop 那部分，大家有兴趣回去可以自己再研究一下。好，今天总共会从三个方向来讲，首先当初为什么会使用，以及为什么大家可以考虑来使用看看这个 Pajamas。接下来会简单的给大家看一些 code， 说那我们要用它要怎么用，因为今天是 PyCon， 所以还是会有一点点 Python 的程式在里面。最后发现 Pajamas 以后一切 happy ending， 什么事都结束了，哦，不是这样子，所以它会有点问题。如果你使用方式错误，或是遇到不正确的使用，可能会导致你无法想象的结果，所以我们还是会稍微讲一下它的缺点以及它的优点这样。 OK， 所以为什么要使用 Pajamas？当然，刚刚有提到，我现在正在创业。那个时候，就是一年前开始创业的时候，我在找很多关于 Python 在写网路方面程式的东西。所以，在这个时候，我想说，大家都知道 ，Django 是一个做后端的很好用的东西，用 Python。那这个刚刚像 James 又提到，昨天好像也有人讲过，所以大家都知道东西。那有没有人知道说，如果我用前端？要我怎么办呢？那刚刚提到我其实不是非常技术背景的人，所以大家第一个想到要做前端一定是用 HTML 跟 JavaScript。 其实这方面我不是很熟，所以那时候我第一时间就放弃它，想说啊，既然我不会，看有没有办法用一些我已经会的东西来做前端。所以后来我就找到了 GWT。 那大家知道其实它是一个用 Java 来撰写网页前端的一个程式。那很可惜它没有提供 Python 版本，我印象中好像听过他原本要支援，但是后来还是没有看到，我不知道是不是我听错还是听谣言这样。所以后来我不死心，想说既然 Java 有，那 Python 这么强大的语言应该也会有人想提供吧，我就继续找。哎，果然让我找到了 Pajamas。 那这边叫 PYJS 其实是因为他已经改名字了，他在今年的时候从 Pajamas 改名成 PYJS。 至于原因，据说是因为他们原本核心的那一团人全部走，然后换了一批新的人。不过其实这是好事，因为原本就那些人是一些比较学派的人，所以他们对于 open source 有很多东西不是这么喜欢使用一些网络上开发的资源这样。那所以现在换成 PYJS 反而对我们来说比较好。不过我还是会用 Pajamas 来形容它，因为我以前用它，它是叫这个名字。OK， 那个时候我看到了这个东西，再加上 Django， 网络上有一个部落格，有人写了一个文章叫做 Pure Win，
意思就是说，其实你只要用 Python 就可以撰写整个网站，你可以写前端，啊，你可以写后端。那身为一个工程师，或者说我们程式设计师，如果只是因为懒，就去用了一个工具，这样好像说不太过去。所以我去研究说，那如果我用 PyJamas， 可不可以给我带来更多好处？所以就像刚 James 有提到的，现在很多网页已经走向不是只是一个 host 的一个 HTML 或是一个 document， 它会变成是有点像是一个 application， 像桌面应用程式一样。为了要达到最好的使用者的使用经验，所以我们在很多时候会希望它不要跳页，像 Gmail、像 Google Map 或是像 GA， 他们其实在使用的时候，你会发现我们并没有有整个 reload 的感觉，而只是就像用 JSON 或 AJAX 方式来读一些动态的资料，然后来改我们的浏览器里面的资料这样子。好，那大家既然知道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的好处在哪里，那我们要实作它需要用到什么东西呢？当然你一定要会 HTML， 你要会 JavaScript， 然后你要会 AJAX， 那你要因为你要会 AJAX， 所以你现在就要用 JSON 来传资料。那除此之外还有一个比较特别的是，因为我们是跑 Single Page，所以当如果你需要的浏览器记住你现在的 running state 的时候，你需要在你的 UI 的后面加，虽然我们会加个井字号，那这个我查了 wiki， 他说叫 fragment identifier， 他以前是拿来做 fragment， 就是你记一个 tag 的 ID， 那他会跑到那个地方。那我们现在把它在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用的时候，其实是为了记住它现在的执行情况，因为有时候使用者会希望我贴给别人的话看到跟我一模一样的东西。那这个很好的例子就是你们看 Google Map， Gmap， 如果你今天你定在一个位置，如果你是直接把浏览器的那个资讯贴给别人 ，URL 贴给别人，他看到不会跟你一样。你要特别去按旁边有个叫 link 的东西，虽然他那个不是用井字号，不过他意思就跟这很像，因为你需要把你的 running state 记下来，让别人知道。那除此之外，你要完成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也有人会使用 Flash 或是 Java Play 的方式来做。但是大家刚刚有提到 H.265 现在很红嘛，所以我们当然不喜欢再灌一些外挂在浏览器上面。如果浏览器支援，那不就好了？所以讲到这边，大家就可以知道，讲那么多就是为了要跟你讲，其实你只要用 PyJamas 就够了，就不要会那些东西。而且他官网还特别讲说，你不需要会 JavaScript， 你不要会 HTML， 你就可以写网页前端。好，复习一下，为什么我们要使用 PyJamas？ 因为可以用 Python 完成整个网站。再来，它可以实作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比一般传统使用 HTML 跟 JavaScript 来的简单。最后，其实它还是可以跨浏览器相容，所以现在市面上比较有名的 Chrome 啊、Safari 啊、IE 啊、Opera 啊，全部都是可以在它 build 出来的东西都是可以使用的。好，所以有这些好处，那我想说，那就用吧。所以我就开始去学，到底要怎么样使用 PyJamas。接下来，我们将进入看一点程式的部分。Hello World 很有名，不管在哪个 tool， 你大家都会看到像这样子 Hello World 的一个应用，所以以下这个程式就是用 Python 写的，那它就是一个完全是到时候可以跑浏览器上面的程式。好，那我们现在看一下，首先最上面那一行那一些就是 PyJamas 提供给你的一些 tool， 啊，你可以把 import 进来，然后你就可以直接把它在你的函数里面去命名，然后去使用。所以这是一个模组化的一个很好的例子。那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定义你的自己的 widget， 然后也是用 Python 的方式来 import， 然后使用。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东西爬浏览器上面会长成这个样子，很单纯，因为它就是 Hello World 嘛，所以很丑，大家就不要介意。首先 button 的地方定义的就在这里，那你可以看到它上面那个 click me 就直接把当它的 value 传进去，它就会变成那个 value button 的 value。 再来你也可以写一些 content 的东西，不管是 HTML 或是你要下出体或是 label， 它都可以把它变成我们在网页上面看得到的形式，所以你是写 Python， 但是它看起来像 HTML。 最后你要把它加在一个所谓 root panel 里面。那什么东西叫 root panel 呢？其实它就是我们这个网页的一整个网页，你可以想象它是一个 body 的 tag。 那它为什么不是 body？ 是因为事实上有一些东西会包在这个东西外面，但只要你是 PyJamas build 出来的东西写在 Python 里面，它都会包在 root panel 里面。所以这个观念就有点像是一个 div， 那里面有所有动态产生的 JavaScript 的东西，所以要记得，如果你们到时候要用的时候，不要把忘记加进去 root panel， 这个很重要，因为我常常忘记做这件事情，然后它就不会动。好，接下来我们也可以给 CSS， 就像这样子，你只要在后面宣告它的时候，或是你之后宣告完再动态改也可以，就增加它的 style name， 那它下面就有
跟一般的 JavaScript 一样，你要给他的 class name 就可以改他的 style。那除此之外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上面好像还有一行程式，一个 function 我没有讲到它是干嘛的。那既然它在 button 的那个建构式里面，我们可以看一下是不是跟 button 有关系，所以我们就来 click 看看。那它就变这样，它跳了一个 error 出来，而且把它的 value 改成了那个那一串英文呢。所以事实上这个 function 定义就是那个 button 的 click handler。我们只要像 Python 一样定义一个 function， 然后把它传给你的 pattern 的建构式，或是你要动态改是可以，那它就可以直接拜起来。当然这跟 jQuery 也很像， jQuery 也是有提供这样的函数，不过我们就是用 Python 写，而不是用 JavaScript 写。好，那最后大家可以看到上面 Python 的东西我们都讲完了，那下面好像还有一行字我们漏掉了，这个是什么？等一下我们会讲到。其实刚刚我讲 root panel 并没有包含整个网页，那其实这个东西就是在我们 PyJamas 控管范围之外的东西，所以其实它是用纯粹 HTML 写的。那它存在的目的，等一下就可以跟大家提一下。好，讲到这里，我们先来看一下 Python 跟浏览器。所以我们是在浏览器里面 run Python 吗？其实大家都很厉害，所以大家一定知道不可能啊。基本上这个技术，当然好像有听过一点，但是事实上 PyJamas 并不是这样做的。你其实是要透过一个编译的工作，把它变成 HTML 和 JavaScript， 然后它才可以跑在浏览器上面，所以没有大家写那么夸张啊。那么假如这边大家可能会有点 confused， 说，哎，那到底编译出来的东西长什么样子，以及我们那个 source code 啊要怎么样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就是我们刚刚那个 Hello World example 的资料夹，那里面有这些东西。事实上，这个程式呢，你在他们下载下 example 里面是可以看得到的。然后你只要像刚刚一样执行编译的程式，你就可以看到像这样子的东西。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刚刚这个 hello world py， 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程式。那 public 里面有一个叫 hello 点 h e l l 的，其实就包含了刚刚那个那一串英文，所以它是在写在 HTML 里面，而不是写在 Python 的里面。那这个的目的就是为了有一些像 template 的感觉。它这个 HTML 当你在 build 的时候，你会把动态的Python 的东西漏进来，但有些东西其实你不需要动态算，你可以事先定义好的东西，我们就把它写在 public 的资料夹里面，所以就是在这里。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如果我编译出来之后，我们真正要执行的程式是什么。所以编译完之后，它会跑到 arbiter 里面这个资料夹，这所有里面的东西都是用编译产生的，所以你本身是不会手动去新增这里面的东西。我们来看一下哈，有这么多，就一个 hello 打 py build 出来就变这么多。那看起来很多，但是我们可以一个一个来看，其实它不是很复杂。首先图片都不要管，然后比较重要就 HTML 跟 JavaScript， 因为 CSS 大家都知道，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实际上 run 在浏览器里面的其实是 hello.html 这个档案。那这个档案可以看到跟刚刚 source 里面的比起来，其实只有差了两三行而已。那最重要的这一行就是在这里，它会去读一个叫 bootstrap 的 JavaScript 档，然后这个档案会不会把你们整刚刚 build 出来 Python 有用到的东西，像刚刚把 hello 画出来啊，让它可以 click 啊，全部都加到浏览器加载在里面。好，那这样讲还是有点模糊啊，所以我们来看几一个流程图，说到底怎么做。首先，浏览器读了 hello.html， 那这个 HTML 里面包含了 bootstrap 这个 JavaScript， 那这个 JavaScript 呢会再去载入一个叫 hello.nocache 的 HTML。那这个的目的其实是，大家如果玩过 GWT 就知道，它是为了解决浏览器 cache 的问题，因为我们需要编译才可以跑出我们最后要执行在浏览器的 HTML。那如果我们每次编译的时候，浏览器都 cache 住，那我们 distribute 新的 code 的时候，其实浏览器它不会再去重新下载，所以我们会用一个 middle 的 no cache 来逼浏览器去下载新的。如果我们有编译的话，如果我们有重新的 production 的话，所以这个东西会再去依照不同浏览器来载入不同的档案。那最后这些档案才是执行我们刚刚应用的地方，才是真正把那个 hello 画出来，给它加 style， 然后让它可以 click 的地方。好，所以讲到这里，我们已经知道怎么样写、怎么样编译，以及怎么样来 service 我们的东西。其实我们就只要把 object 里面资料夹东西放在一个 web service 可以看到的地方，那浏览器打入这个地方，那这个 URL 对了，它就会读出来，然后执行刚刚的东西。所以我们来复习一下，写 Python。然后放新楼跟 CSS 在 public 里面，然后 build 出来，就这样。所以你用 Python 就可以做出一个前端的应用。
所以到这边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它其实是蛮强大的，至少你不需要看太多底层的东西。虽然你可能还是要懂点 HTML， 不过 JavaScript 部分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当作用 Python 来取代。好，所以王子与公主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当然刚刚讲过，不是，它有一些问题。首先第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们可以看到 output 这个资料夹里面，刚刚短短那几行后，它 build 出来变成700多 K， 就一个 hello 可以 click 压到700多 K， 这想也想不透，也不知道为什么。但是其实当然是有原因的，因为它实际上的执行方式是，它会在你的每一个浏览器相同 HTML 里面去，等于有点像，用 JavaScript 写一个 interpreter， 它再把你的 pajamas 就是 Python 的 code 变成 JavaScript， 然后再去执行它，所以它会有一些 overhead， 就是最基本一定会有存在的 code。那这个量其实对我们来讲是有点大，如果你是每天改的话，这个他每次都要读，这实在太夸张。他只要读一次就算了，他如果每一次下来都要读700 K， 这实在是有点痛苦。所以档案是比一般的网页庞大。再来，如果你要做 SEO 呢，因为我们知道浏览器在搜寻引擎眼里，他看到的是长这样。那经过 JavaScript 动态计算之后，在我们眼里他看到是长这样。意思也就是说，搜寻引擎并没办法做 index， 对于我们这个网页，它是动态的，那 search engine 又不跑 JavaScript， 所以它没办法看到跟我们看到一样的东西。那这样子 SEO 就比较难做。当然，我们要有其他方法去规避这个的话，就是你要提供 SEO 一个，给提供 search engine 一个那个固定的 URL， 然后让它在进入到某一些页面的时候，它会跳到那个 URL 去读这个档案。然后当它读完之后，如果使用者进来这个地方，我们再把它转回我们的 page， 这是可以做的，因为我有后来有成功的做出来，只是很麻烦，所以如果没有需要的话，我是建议大家也不需要搞这么复杂。最后还有一个问题，这个在很多编译的地方大家都看到 debug 是件很麻烦的事情，尤其我们今天写的是 Python， 它最后变成 JavaScript， 那如果我们出了点错呢，会发生什么事情？我们姑且先不论它 build 出来档案很大，像我记得我最后做出来那个 project， 它那40000多行 JavaScript， 所以如果你要 debug 起来是非常痛苦的，而且都不自己写，那都机器写出来。那我们来看一下很简单的例子，如果我今天刚刚那个 call function button， 我把 greet 这个 function 打错，多打一个 t， 会怎么样？应该跳个 error 说，找不到 greet 之类的，没有 error。所以你在 debug 的时候，你就想说奇怪，问题到底出在哪里？然后那时候我变成是一行一行去找，然后最后发现竟然出来这么奇怪的地方。那就很痛苦，所以对我们来讲 ，debug 相对会比较困难，因为你不是在看 Python， 你还要看 JavaScript， 但你肯定不会 JavaScript。当然，它有提供一点解法，就是刚刚我们有讲到，最一开始讲到，我们这个东西它其实可以 build 成 desktop。那如果你去把它 build desktop 来执行的时候，它其实可以看到 Python 的真正 error 的 code。那这个对我们来讲，如果我不需要写 desktop 的 application， 我还要再 build 一个 desktop 的东西，就是很麻烦。所以对我来讲，这是比较困难。所以复习一下，到底是不是好的？其实，如果对于我们要做的是一个像 Gmail， 或是做一个 GA 这样子比较大型、要互动式的网页，那其实我个人是认为你用它是好的。毕竟你是用一个比较高模组化、可读性高的高阶语言在写，不像 JavaScript。但是如果你要做的是一般的网页，比如说雅虎的首页，想想它是一堆连结，它其实没有需要你有太多互动，或者是你做的是部落格，因为部落格就是每一个部落格内容给你看，给你看，给你看，然后你也不需要跟部落格内容什么互动，你也不会去改它。那你用这个有点算是自找麻烦，你 SEO 难做，然后也有可能 debug 的问题，那你效率会低，而且我们部落格一定就希望效率很高。讲到这里，我们已经大概 cover 了为什么要用 Pandas， 以及我们要怎么使用它，以及如果我们真的使用它会遇到什么问题。所以如果你们有问题的话，可以等一下提出来，或者是直接寄 email 给我，我很高兴回答大家。不过还是要讲，就是其实这东西我最近没有在用了，所以如果有问题没办法帮你们的话，这个我会尽量， 我有跟他们那边工作人，就他们的开发者有联络过，所以他们也很高兴，如果有人要用的话可以直接问他们这样。最后给你们两个 example， 他本身自己的网站是用 Pandas 写的，那你进去可以看到很有趣，他有个 loading 的画面才读出来，其实他那个就是在读那整个很大的 JavaScript， 以及他要做一些运算的时候。还有就是刚刚有讲到，其实我们的产品有一个是用那个开发的，所以大家连上去看的话，
那个如果你注册账号会可以进去编辑，那个编辑的页面全部是用 Pajamas 写的，所以有问题那个地方我就可以给大家解释说，哎，我怎么做的，这样有兴趣的话可以看。好，谢谢大家。好，我们谢谢 Russell。 那不知道有没有人对Pajamas 想要发问的，或者说有人曾经使用过有一些类似的问题？还是你好，我想请问一下，我有两个问题。第一个就是你刚刚提到这个 RIA， 其实现在目前也蛮流行用 Flash， 用 Flash Builder， 基本上它可以 deploy 到手机上面， deploy 到 desktop， deploy 到 web， 三个都可以写同一个程式。那么可不可以比较一下 Flash Builder 跟这个 Pajama 的这个之间的一个相同或不同的地方？其实你刚刚讲的那个东西我没有用过，所以我不太确定它的好处跟坏处跟 Pajamas 差在哪里。不过就是就我的认知来讲，如果你要讲像你刚刚讲那个 tool 叫 Flash Builder， 对，那就我的认知，它的资源性一定比 Pajamas 高，因为这个东西事实上好像是2008年才出来，而且它的之前的那个社群一直不是很给力，就是他们其实没有很认真在经营，因为它的 host 原本会是，我记得是一个教授，然后这是底下众多 project 之一这样，然后是最近才有几个人把它接下来，然后开始就放到 GitHub 上面，然后有做了很多比较我们一般 open source 会看到的事情。所以如果你真的要比的话，我会建议你没有说对 Python 有非常大的热爱，那你也没有说一定要 run JavaScript， 或者说就是你不会 care Flash 那些 project， 你就是一定要用浏览器的话，那我觉得你用你刚刚讲的可能会比较好，它最大的差别应该就只有这两个而已。好，谢谢。第二个就是 Django， 通常我们在使用它的时候它会有一个 template， 那么这个 template 怎么样跟这个 Pajamas 结合呢？这个问题问得很好。事实上当初我花了很多时间在解决这个问题，因为刚刚大家有看到我们 build 出来的 HTML code， 其实对于 Django 来说它是一个 static 的 HTML， 因为它里面并没有包含任何 template， 而且我们要 吐 它的时候，就是我们要把这个 render 出去的时候，如果你透过它 template 系统它去 吐， 其实是很麻烦，因为它的指向那个 source 位置的地方，其实我们是写死在刚刚看到 hello.locate 里面，那个是 build 出来的，所以你不可能每次 build 都要去改，所以最后的方式是你得要把我们 build 出来的 hello.html 变成放在一个 static 的地方，然后就像你用 Nginx 放之类的，然后在 Django 当你要这一页的时候，我再去把这个 static 吐出来，那所有跟 template 有关系的东西都写在 public HTML 里面，所以等于是你要 clone 一份。那因为我刚刚讲到其实它是拿来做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的，所以事实上在 single page 的情况会用到 template 的东西相对少啊。那你有说有一些比如说登录人的名字啊，有时候我们写在最上面啊，或者他现在有没有登录啊，那东西事实上我都是全部 static 读进来，用 JSON 一个一个抓进来判断，然后再修得出来，所以其实就没有办法用 Django 本身内建 template， 这是的确是一个问题。是。你好，请问一下，因为我刚有听到你最后一句讲说，你现在没在用，那我比较好奇是说，你方便讲说为什么？我相信以你的技术背景应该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为什么会不用 ？OK， 好，那这也跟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我现在没在用啊？其实刚刚有一份同影片就是 Happy End 那个就讲很清楚，如果我做的是一个 Single Page Application 的话，我会继续使用。但是我们现在这个之前那个产品现在目前做到那边，然后就是维护，但是没有在更新的。那我们现在新的产品呢，主要都是放在比较偏是 provide content， 像 blogger 那样东西。那如果我用那个来做的话，其实那是很比较愚蠢的事情，因为你事实上使用者在浏览网页的时候很常会要换页，因为对他来讲换页是件很正常的事情。就像部落格每次读一个新的部落格出来内文出来，你不会觉得很痛苦，因为事实上他读的东西看起来改就一点点。那如果我用来做的话，会遇到我刚刚讲 debug 那些问题，那我就选择干脆不要用这样子。好，那我想因为我们时间问题，所以如果有其他问题的话，那待会麻烦直接找那个 Russell 直接问他为什么不要用之类的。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好，那我们让我们鼓掌，谢谢 Russell 的 talk。